小品一家对战一拳超人，究竟谁更强？一边是开挂无所不能的小品一家，一边是拥有一招完爆的一拳超人，究竟谁能更胜一筹？支持小品一家的扣一，支持一拳超人的扣二。要说一拳超人，还没听过他有什么对手，一般只要奇遇使出一拳，就能分分钟结束战局。不管你是什么级别的高手，就算是满级强者来了，也休想轻易获胜，都得好好领教一番认真一拳的力量，可谓是拥有无敌的防御和战斗力的存在。那我们小品真的可以抵抗这种力量吗？先别急着下结论，如果纯粹比拼力量输出的话，小品自然比不了力量究极王者奇遇老师。但是拥有超高智商的小品，聪明的小脑袋一转，决定采用迂回战术，先用可以匹敌大圣的速度离开奇遇老师的攻击范围，再用训练好的空降军对奇遇老师进行一连串攻击。等到奇遇无暇顾及时，一招变身钢铁侠使出大招，同时召唤神龙加入战斗，运用霍格沃兹的终极黑魔法直接远程对奇遇实施攻击。奇遇一看，你们的花招还挺多，但是绝对实力还得看自己。只见他直接开启终极模式，化身狂战士使出升龙拳，瞬间周围的时空火光四射，甚至力量强大到可以完爆地球，直接打得小品措手不及。奇遇老师的力量干净利落，一招致命。不等小品使出空间宝石穿越时空，杀红眼的奇遇老师就能直接完爆战局，所以这一轮一拳超人完胜。这和你想象的结果一样吗？评论区等你哦。